大家好，我是吉卡迪。今天也来试一下这个，简单讲解一下这个树莓派啊，就现在的这个破解行情啊，就是大家会有一些顾虑啊，就说这个树莓派会不会是破解芯片的高阶产品啊？直接开门见山说啊，目前阶段还不是啊，就是这个东西啊，树莓派啊，它只是一个小的单片机，因为有输出这个功能啊，那实际使用下来啊，目前的固件非常不稳定啊，对那个 eMIC 啊，也就是 Switch 的这个硬盘啊，是有不兼容的情况啊，而且是全飞线啊，它至少大家可以看到啊，顺飞派的左侧啊要飞线啊，飞6到7根线啊，我这边也测试了，然后在这个刷完固件之后啊，飞的线是没有问题的，这是我用的 OLED 的芯片啊，就是已经飞过线了。为了验证芯片是好的，就是我的飞线没有问题，先用同样的飞线装在传统的大气层芯片上面啊，机器是兼容性挺好的，没有问题。然后往这个树莓片上装啊，它就会有干扰啊，或者是兼容性的问题。一个是对它的这个固件有要求，另外一个就是它树莓派为了抗干扰啊，需要加470欧姆的电阻啊，对它的这个 CEDP 的点数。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叫什么？这是传统芯片啊，小口径。我给你们放一下，这个就是树莓派的蓝灯的视频啊。它现在这个树莓派的问题比较多啊，而且现在因为树莓派最大作用就是已经把这个传统的破解芯片啊的价格已经打下来了啊，掉价比较多啊，而且传统芯片因为 T 叉方案嘛又比较稳定，没有必要折腾这些东西啊。树莓派是需要现在是2.5版嘛，它是从2.0版开始更新的，需要这个 Type C 口不停的更新版本呢，来获得更大的兼容性。当然了，它给普通玩家的帮助就是它会把芯片价格打下来。但是如果你要真是想用树莓派有玩破解啊，现阶段来看还是不是很现实啊，故障率很高啊，不但是发烧友们经常来送修啊，而且也有同行啊，就是破解失败的也会有，因为有些时候可能会全飞线嘛，有时候可能会有对地啊或者不稳定的情况。阿迪还是劝大家还是用传统方案会比较好，然后对树莓派的方案的话保持谨慎态度啊。就是极客的话，就是 DIY 的话，你就可以再折腾一段时间啊。好的，这就是有关树莓派的近期的一些变化。价格现在都已经很透明了，也是比较内卷吧，卷了一个好时候。当然了，树莓派的手工肯定是要比传统芯片要贵啊，因为它涉及到飞线比较多，然后风险成本也会比较高。好的，欢迎大家关注极客阿迪啊，这是有关树莓派很容易翻车啊，给大家一点忠告。我也不想蹭这热度啊，大家拜拜。